Hello， 我动漫区的朋友们，大家好！又到了这个每周三六零的时段了啦。今天还是我小明为大家报新闻。所以上周的社团有什么重点新闻呢？现在就让我们去回顾一下好了。第一则新闻，안녕하세요，我们来讲一讲韩国来的朋友。那我们都知道了，Hyundai 这几年其实一直努力致力要推出这个性能作品，甚至挖角 BMW M 的大咖来坐镇他们的这个新成立的 M 性能部门。而之前所发表的这个i30N 小钢炮呢，就真的是有威胁到 OC 的钢炮们。那如今他们又有新作品了，全新的 Hyundai Elantra N， 它基本上可以被看作是这个 sedan 版本的 i30N 啦，搭载的是 Hyundai N 性能团队自家开发的 2.0 四缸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为 280PS， 而峰值扭力呢则是高达 392Nm。不过这回原厂针对 Elantra N 的涡轮系统进行了升级，其中包括这个涡轮叶片呢就加大了 5mm， 而且这台车还多了一个被称为 N Green Shift 的终极模式，可以短暂将这个马力提升到 290PS， 但是只维持一个20秒啦。和 i30N 不同的是， Elantra N 它标准搭配的是8速的双离合变速箱，0-100加速只需要 5.3 秒。但同时呢，原厂其实还是有提供这个手排变速箱给大家选配。那这个手排呢，它本身也有 Rev Matching 降档自动补油的功能啦。至于标准的双离合变速箱，则有一个被称为 N Power Shift 的功能，会在补油进档的时候给你更多的一个贴背感。同时，还有拥有另外一个被称为 N Track Sense Shift 的功能，一旦感应到你在下赛道，牙箱的换挡逻辑会自行变得更加的激进，注重赛道感受。而且除了性能， N 团队它本身也是有在这个操控上下功夫，导入了一些新技术了，像是被称为 Torque Feedback RMDPS 的扭力反馈助力转向系统，在过弯的时候能够带给你一个更为精准的转向体验，还有名为 N Corner Carving Differential 的电子差速器，并且采用经过重新设计与调校的电子主动式运动悬吊来兼顾舒适还有操控。此外， M 部门更直接采用了 Hyundai WRC 赛事研发的一体化 Drive Shaft Wheel Hub 与 Bearing， 这个设计呢也间接减轻了一个 1.7 公斤那么多。不止如此，原厂还为这个 Elantra N 加装了不少的拉杆来提升车体刚性，包括后方的这个 H 字型稳定感，就让车子的刚性提升了 29% 那么多，让 Elantra N 的操控与驾驶乐趣达到最极致的效果。作为两性的车， Elantra N 怎么能没有可变排气阀门的设计呢？在阀门打开的情况下，它能够产生大家都很爱的啪啪啪爆破声。而且不止如此哦，原厂还为它导入了被称为 N Sound Equalizer 的这个东西，基本上它就是透过车内的喇叭播放出虚拟的这个引擎声啦。而且这个假的声音，它还有不同的模式、不同的声浪，甚至还能够模拟出这个 TCR 赛车的声音，给你更热血的感觉。OK 啦，讲了一堆 mechanical 的东西，我们现在来看一看这台车外观的部分。 Elantra N 具备了设计更夸张的一个水箱护罩，大尾翼，熏黑的 LED 头尾灯组，双边单出的排气尾管，还有全车的扰流套件，多了那个红线看起来是蛮嘎浪一下的啦。而且哦，这一个套件它可是有讲究空气力学的，可以提供足够的下压力还有导风效果。至于内装部分呢，则可以看到设计更加 sport 的全液晶仪表，主机屏幕更拥有 N 先进娱乐系统，可以提供车子更多的信息，像是油温啊、冷却液温度啊、 Turbo 增压值等等等等的，这个和 Nissan GT-R 就有点像了啦。它还有 N 性能车系专属的电动运动同椅，以及带有 Drive Select 与 Push Start Button 的运动多功能方向盘。不过最重要的是，它还是保留了传统的手刹车，可以拉拉手仔哦。架车表表咁啊，咁啊点啊，型啦！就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一个韩国的加辣泡菜如何呢？那讲到 Hyundai， 其实本地也是有关于这个韩系品牌的新闻啊，那就是 Hyundai Kona 这款精品 crossover 将会在我国追加 Turbo 版，而且 Hyundai Malaysia 也已经正式公开接受预定。最新的小改款 Kona 之前在我国登场的时候，它只是搭载 2.0L 的自然进气引擎，是有点 boring 啦，有点衬托不到它这个极具辨识度的独特外形。不过当时 Hyundai Malaysia 就已经表明说未来将会导入 Turbo 的版本，而它现在就来了。我国的 Kona Turbo 将会备有两种车型，也就是普通版以及外形更为运动化的 N Line 车型。它们搭载的是最新的 SmartStream G1.6 TGDI 涡轮增压引擎，并搭配第二代的 SmartStream 7速双离合变速箱。引擎部分最大马力来到了 198PS， 而峰值扭力则是 265Nm，
马力方面，比起小改款之前的 Turbo 引擎呢，是高了21 PS 那么多。不过峰值扭力则是维持一样，零百加速方面呢，也是维持在一个7.7秒的成绩。除了引擎大不同，还有这个 N Line 版本呢，在造型上会有所不同啊，包括拥有这个更加运动化的套件，还有截然不同的18寸运动轮圈设计以外，我国的这个 Kona Turbo 也会搭载完整的 Hyundai Smart Sense 先进主动安全配备和驾驶辅助功能，包含了像是前方碰撞预警、自动紧急刹车带行人侦测功能、车侧盲点侦测、车道偏移警示、后方横向来车警示、自动远近光灯等等。而这回 Turbo 版本呢，也有可能会添加 NA 版之前所没有的这个主动式定速巡航的功能，在这个安全性上是更加的完善了啦。哦，对了，Kona 它其实是获得了 Euro NCAP 五星的评级，在这方面它绝对是表现非常好的一台 crossover。如此看来，这个 Turbo Kona 算是同级输出最高的 crossover 了，连 X50 都要敬它三分哦，总算是比较有卖点还有竞争力了。之前的这个 Hyundai Kona 自然进气版本售价分别是119,888令吉以及136,888令吉，大家不妨猜猜看，涡轮版售价会多少钱呢？第三则新闻，我们来讲一讲八卦。那就是全新一代的 Toyota Land Cruiser 7月1号才在日本开放预定，但是截至15日，短短两个星期以内啊，它的订单就已经超过了20,000张，而且据说 Toyota 在当地已经是暂时停止接单了，直到8月2号正式发表才会继续接单。为什么呢？因为候车期已经长达1年。而且有消息还讲啊，这个新世代的 Ninja King 啊，又或者是叫 Super King 啦，它如此受到的欢迎，也因此有些经销商还要求签单的车主签署1年内不可以转售的条约，以防止这个 Land Cruiser 被炒卖转售。只能讲 winner 咯， Land Cruiser 就是 Land Cruiser， 身份地位够霸气，就连买车的方式也很霸气。全新一代的这个 Land Cruiser 算是14年以来第一次迎来一个全面的升级，当然最大的亮点就是采用了全新的 TNGA GAF 平台打造而成。全新的飞层在四车底架构，加上 TNGA 高刚性和轻量化的特性，加上车重也是减轻了200公斤那么多，相信这台车整体驾驶感会有很大的进步。而且原厂还为它换上了全新的 3.5 的 V6 双涡轮增压引擎，搭配10速的自排变速箱，拥有415 PS 的最大马力，峰值扭力则是高达650 Nm。对比之前的 V8 引擎，新的这具 V6 双涡轮引擎呢，马力多了30匹那么多，扭力更是高了109 Nm。零百加速方面呢，也只需要6.7秒。对于一辆大型越野 SUV 来讲，这个加速表现非常的可以。想要知道更多关于这个新一代 Land Cruiser 的详细细节，大家可以点击上方的这个小白点，我在之前的360有很详细的为大家解说这一个新一代的陆地巡航舰到底有什么厉害。而与此同时呢，同属一家备受期待的 Lexus NX 也已经开始登陆亚洲，率先在2021的粤港澳湾区车展发表，好羡慕中国的朋友哦，还可以有车展。这款新世代的 Lexus 豪华入门 SUV 在美国发表以后就备受当地的车媒好评，主要是因为它拥有非常多的贴心小设计，而且整体的科技感还有豪华感、奢华感都提升了不少。大家想要知道这款最新的 Lexus SUV 有什么特别，可以点击上方的小白点，之前我已经为大家详细讲解过了。据了解，中国版本的这个新一代 Lexus NX 将会拥有 2.5NA、 2.5 Hybrid 以及 2.5PHEV 插电式混动车型三种选择，唯独少了 2.4 Turbo 这个版本。那这款车作为 Lexus Malaysia 的销售主力之一啦，相信也很快就会来到我国和大家见面了。就不知道那一个很够力的 2.4 Turbo 会不会来到这里呢？你希望我国的这个新一代 Lexus NX 拥有什么车型呢？欢迎在下方发表你的看法。最后就来讲一讲上个星期在我国所发表的两款新车好了。第一款呢，这款车虽然之前已经在我国正式发表了，但是直到上个星期它才宣布开放预定正式开卖，它就是首次有右驾版的 BMW 3 Series 长轴版。长轴版3 Series 其实在这之前是中国市场独有的车型，这回会有右驾版呢，主要是因为印度市场需求的关系。那来到我国的长轴3系啊，为 330i 车型，并且和标准版一样都采用 M Sport 套件。车身长度方面达到了4819 mm， 比标准版长了110 mm 那么多。轴距方面呢，也是比标准版长了110mm， 达到了2691 mm 的境界。这也让它的后排腿部空间多出了43 mm 那么多。而内装方面 ,330Li 也和标准版车型大同小异，同样拥有 M Sport 的运动方向盘，可切换11种颜色的氛围灯设计。
12.3寸的全液晶仪表盘，还有10.25寸的 BMW iDrive 7.0 多媒体资讯娱乐系统，并且支援 My BMW App 的线上连线功能。不过后座部分才是这一台车的重点，首先它就采用了一个咖啡色的内装色系，看起来是稍微比较奢华了一点啦。除了它的腿部空间非常出色以外，其实这一台车的后座的椅背也稍微比较倾斜，相比起这个标准版是稍微好坐了一点。不过这台车相比起 5 Series 还有 7 Series， 它就没有这个老板级的后屏幕设计，只是在这个椅背上多了一个氛围灯的设计而已。我国的长轴版3系列只有单一车型，也就是 330Li， 并且拥有 M Sport 的套件，搭载的引擎呢是和标准版 330i 一样的 2.0 Twin Power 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为 258 horsepower， 而峰值扭力呢则是 400Nm， 同样搭配 ZF 的8速直排变速箱，零百加速表现为 6.2 秒，只比标准版 330i 慢了 0.4 秒。长轴版的 330Li M Sport 在我国的售价已经确定为27,164.22元，那一看到这个乖乖的数字你就知道了，是豁免了 SST 以后的价格。不过这个价钱呢，它只是给到你2年的无限里数 warranty， 如果你要以往 BMW 那个5年的里数加上5年的免费保养的话呢，价钱就会来到29,284.22元，贵了一个10多千啊。那相比起标准版的 330i， 它只是贵了一个6000元这样子而已。怎样子，大家喜欢短的还是长的330呢？接下来这辆就是我个人很期待的车，那就是小改款的 Volkswagen Arteon 正式在我国发表了。那和之前我们所透露的这个信息一样，小改款 Arteon 它确定搭载的就是高功率的 2.0 TSI 涡轮增压引擎，这具代号 EA888 的经典引擎经过多年的进化已经来到了第4代。而我国小改款 Arteon 所搭载的正是和8代 Golf GTI 一样的最新版本，不过并不是 Arteon R 以及 Golf R Mark 8那具更厉害的 Evo 4啦。无论如何，这个 Arteon R-Line 身上的 EA888 它已经是可以产生高达 280PS 的一个最大马力，峰值扭力呢则是 350Nm， 与 Golf GTI Mark 8相比的话，它的马力多了 35PS， 而扭力呢则是少了 20Nm。 至于变速箱方面呢，则是和这个 GTI 一样，都是使用这个相同的7速 DHG 湿式双离合变速箱。除了性能有所提升，这个2021版的 Arteon R-Line 在底盘的升级也算是重点之一。它除了导入可以调整15段的 Dynamic Chassis Control 电子悬吊系统以外，它还新增了 4Motion 四轮传动系统，并备有 Electric Differential Lock XDS 电子中央差速锁，透过增加内侧驱动的阻力来改善转向不足的问题，提升车子的过弯表现。那相比起这个改款前的前驱版 Arteon， 我相信它的这个操控表现应该会出色很多。不过无论如何，这一款 Arteon R-Line 4Motion 呢，它并没有搭载性能版 Arteon R 的 R Performance Torque Vectoring 智能扭力分配系统，简单来讲就是我国的2021 Arteon 还是甩不到尾。讲了这么多，重点是这台车到底卖多少钱？一个不到25万令吉的价钱，这个价格不知道大家怎么看呢？讲真的啦，从性能还有 spec 来看，它的对手已经是 BMW 330i 还有 Mercedes-Benz C300 的等级了，但是它就只卖 320i 还有 C200 的价钱。相比之下，其实这个 Arteon 唯独就只是 logo 输别了双 B 而已啊，还有少了那个电子的排档杆啦。大家觉得这个 Arteon 值得买吗？欢迎发表你的看法。想要知道 Arteon 的更多细节，大家也可以点击上方的这个小白点，小明我之前已经为大家讲解过了。好了，以上就是这一期每周三六零的所有内容。今天我所讲的这一些新车当中，有没有你心仪的对象？欢迎在下方留言给我知道。我是小明，觉得这一期的影片有用的话，记得不要忘记按赞，还有分享出去给更多人知道。当然，最重要的是继续订阅我们的频道。之前就说过，我们正在追求那个小银牌，记得多多支持我们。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拜拜。